1972年，一位法国地质学家爬进了美国德克萨斯州德尔里奥附近的一座洞穴，他的名字叫米歇尔·西福尔。这不是探险，也不是逃亡，这是一场由美国太空总署资助的实验。科学家想知道，如果一个人长时间与外界完全隔绝，身体和大脑会发生什么？因为未来如果人类真的要飞向火星，甚至在太空中生活几个月、几年，我们就必须先搞清楚一件事：当你失去地球上的一切时间信号，你还能不能准确地活在时间里？洞穴里没有钟表，没有阳光，没有电话，没有日出，也没有日落。你不知道现在是中午还是午夜，你饿了就吃，累了就睡，醒来之后就凭感觉记录今天发生了什么。西福尔就这样一个人待在地下整整6个月，等到地面团队终于透过无线电告诉他实验结束了。那一天，外面的世界已经过去了179天，可是西福尔愣住了，因为按照他自己非常认真、非常仔细的计算，他以为只过了大约151天，也就是说，他的生命里凭空少了28天，将近1个月。这不是我们平常说的那种假期过得太快了，不是玩得太开心，所以忘了时间。恰恰相反，西福尔过得非常痛苦，他孤独、沮丧，一度甚至有自杀念头。他曾经试着和洞里的一只老鼠做朋友，后来那只老鼠死了，他哭了。可就是在这种漫长、压抑、痛苦的状态里，他的大脑竟然把时间走慢了。他真实活过的179天，在他的意识里只留下了151天左右的重量，仿佛有28天从来没有存在过。但这还不是最离奇的案例，远远不是。1989年，一位法国室内设计师维罗妮克·勒古恩进入法国南部的一座地下洞穴，参加了类似实验。他在地下住了111天，等他重新回到地面，工作人员告诉他今天的日期时，他当场崩溃，因为在他自己的感觉里只过了42天。我再说一遍，他经历的是42天，现实世界里已经过了111天。他的大脑把将近4个月的生活压缩成了6个星期。更可怕的是，这场实验结束后，他陷入严重忧郁，他无法把自己记忆里的人生和真实发生过的人生对上。第2年，他自杀了。还有一位意大利室内设计师斯特凡尼亚·弗利尼，他在新墨西哥州的一个洞穴里待了4个月。当他出来时，他以为外面还是夏天，可事实上已经是深秋。那么问题来了，我为什么要讲这些故事？因为这些故事并不是在说几个特殊的人做出了特殊反应，他们真正揭示的是，当你拿走所有外在时间线索之后，你的大脑会怎样重新编造时间。太阳、时钟、工作表、吃饭时间、社交节奏，这些东西平常像一根根看不见的绳子，把你牢牢绑在一天的结构里。早晨就是早晨，下午就是下午，深夜就是深夜。可一旦这些绳子被剪断，大脑就开始自己接管，而结果非常令人不安。你的大脑会说谎，而且不是偶尔说谎，它会非常自信地
非常稳定地、非常自然地说谎。它会为你制造一种时间正在流逝的感觉，可这种感觉和真实流逝的时间长短未必有多少关系。更可怕的是，在洞穴里丢掉28天的是你的大脑，把111天压缩成42天的也是大脑，而此刻正在告诉你时间正在一秒一秒往前走的还是同一种大脑。所以我们真的确定吗？确定当下是真实的？确定过去已经消失？确定未来还没有到来？如果在这件事上我们的大脑也错了呢？让我真正开始思考这个问题的是一本书，书名叫《你的大脑是一台时光机》，作者是神经科学家迪恩·布奥诺马诺，他是加州大学洛杉矶分校的教授，研究神经回路如何编码时间。这本书最特别的地方在于，他是一位神经科学家，却决定非常认真地面对物理学，不是那种轻松科普式的物理，不是看完几个宇宙影片，点点头，说一句时间很神秘就算了。他真的去看方程式，看哲学，看相对论和量子力学到底在说什么。然后他发现了一件让人不舒服的事：物理学对时间的描述和大脑对时间的感受不只是不同，它们几乎不相容，它们不可能同时都是真的。这本书出版已经多年，也受到神经科学和科普界不少关注，但我认为他真正抛出的问题远比大脑如何感知时间更可怕。他问的是，如果你意识经验中最基本、最私密、最无法否认的东西，也就是我正活在一个流动的现在里这种感觉，在物理现实中根本找不到对应物，怎么办？不是因为物理学还没解决这个问题，而是因为物理学可能一开始就在否定它。我们一步一步来，先从一件你每天都会做但几乎不会思考的事情开始，跟着音乐打拍子。音乐响起，你跟着节奏拍手，看起来很简单，对吧？但想一想，大脑要完成这件事，背后到底发生了什么？声波先进入你的耳朵，震动耳膜，讯号沿着听觉神经传到大脑，在听觉皮层被处理，接着大脑再发出运动指令，让你的手掌合在一起。这中间需要时间，往往是几十到几百毫秒。也就是说，如果你的大脑只是听到一拍，反应一拍，那你永远会慢半拍。你每一次拍手都会落在节拍后面。可现实中你没有，你能跟上节拍，有时候你甚至能在下一拍到来之前提前准备好动作。这说明什么？说明你的大脑并不是在反映现在，它是在预测未来。布奥诺马诺的核心观点就在这里，这不是听觉系统学到的一个小技巧，这是大脑的根本工作方式。从最简单的动物到最复杂的人类，大脑本质上都是一台预测机器，它吸收过去的模式，计算现在的变化，然后提前压住下一秒会发生什么。蜂鸟会按照精确时间回到同一朵花，因为它的大脑学会了花蜜补充的节奏。狗接飞盘不是追着飞盘现在的位置跑，而是判断飞盘即将落在哪里。棒球外野手在球刚被击出的瞬间就开始移动，因为投手和打者的动作里已经包含了足够多的未来线索。你现在也可以立刻测试，放一首歌，跟着节拍拍手，很容易。接着试着不要拍在重拍上，而是拍在两个节拍之间。
你会立刻感觉到难度上升，因为你的大脑太想预测下一个节拍了，它太习惯把你推向那个即将到来的点。你要故意反着来，甚至会有一点生理上的别扭。这就是大脑是一台时光机真正的意思，不是科幻片里那种坐上机器回到恐龙时代，而是说你的大脑每一刻都在把你送往一个尚未到来的未来。你其实不是活在当下，你永远活得比当下稍微提前一点，也永远无法真正抵达你以为自己正在身处的那个现在。而这只是骗局的第一层。接下来我想问你一个问题，你觉得你今天真正看见了多少东西？不是比喻，我是说视觉上的看见。今天进入你眼睛的视觉资讯，有多少真的被完整处理，并进入你的意识？答案可能比你想象的少得多。你的眼球其实一整天都在快速跳动，每秒钟大约3到5次。这种快速移动叫做眼跳。当你的眼睛从一个注视点跳到另一个注视点时，画面其实会变得混乱、模糊。所以大脑干脆做了一件非常果断的事，它把这段影像剪掉，这叫眼跳抑制。换句话说，你的视觉系统在某些瞬间几乎是关闭的，它删掉中间混乱的片段，再把前后2段稳定的画面接起来。于是你感觉世界是连续的，没有断裂，没有黑屏，没有剪辑痕迹。可事实上，你的大脑一直在剪片。再看眨眼，人每分钟大约眨眼15到20次，每次眨眼大约持续150到400毫秒。听起来很短，但加起来，一天下来，你可能会失去接近1小时的视觉输入。如果你以每小时100公里的速度开车，每眨一次眼，就相当于有几公尺的路面从你的视觉里消失了。在更高速的赛车里，这个距离会变得更夸张。所以专业车手甚至会训练自己在相对安全的直线路段眨眼。问题是，你从来没有感觉到这些空白，你不会觉得世界一闪一闪，你不会看到剪接点，你的视觉体验是流畅的、完整的、连贯的，像一部电影。但它不是电影，它是被大脑后置过的版本。你的大脑就像一间剪辑室，它把破碎的、不连续的、断断续续的感官资料重新组装成一条你称之为现实的连续影片。这就引出一个更令人不安的问题：如果你的大脑连你看到的东西都会剪辑、删除、修补、拼接，那么它对时间又做了多少加工？现在我想讲一个人，他的名字叫克莱夫·沃林。这是神经科学史上最令人心碎也最令人不安的案例之一。不因为他血腥，也不因为他暴力，而是因为他直接刺到了存在本身。克莱夫·沃林是一位英国音乐学家，他研究文艺复兴时期音乐，也是指挥家、歌手。在身边人的描述里，他才华横溢，学识深厚。可是1985年，他感染了单纯疱疹性脑炎，病毒侵入了他的大脑，尤其摧毁了他的海马体。而海马体正是大脑把短期记忆转化为长期记忆的重要结构。结果是，他成为医学史上最严重的失忆症病例之一。克莱夫还活着，但他活在一个只有7到30秒长的永恒当下里。每隔半分钟左右，他就像重新醒来一次。他不记得刚才发生了什么，不知道自己在哪里，不知道自己为时魔在哪里。他每一次都坚信自己刚刚从长时间的昏迷中醒来。
他的日记是医学文献里最令人难忘的记录之一，一页一页写满这样的句子：上午8点31分，我现在真的完全清醒了。然后划掉。上午9点06分，我现在完全清醒，精神清楚。再划掉。上午9点34分，我现在彻底清醒了。又划掉。字迹越来越大，越来越急，越来越用力，仿佛只要把笔压得够深，就能把这一刻钉在纸上，让它不要消失。他写下巨大的字：我还活着。可是就在他写下那句话的下一秒，那一刻已经从他的世界里消失了。在访谈中，沃林曾用一句话形容自己的经验，那句话非常难忘。他说，那感觉就像死了一样，不是睡着，不是昏迷，是死了。他说，我什么都没听见，什么都没看见，什么都没摸到，什么都没闻到。我的人生像是在死亡之中反复醒来。他的妻子黛博拉后来写了一本回忆录，记录他们共同生活的日子。他描述自己去探望他，每一次他走进房间，克莱夫都会欣喜若狂，就像他们已经分开了多年。他会流泪，拥抱他，说爱他。可是如果他只是出去上个厕所，2分钟后回来，同样的场景会再发生一次，同样的惊喜，同样的眼泪，同样的狂喜。因为对克莱夫来说，他不是离开了2分钟，他是从永恒的黑暗里突然回到了他面前。每一次重逢都是第一次重逢，每一个当下都是宇宙刚刚开始的第1秒。那么克莱夫·沃林和时间有什么关系？关系非常大。他的案例揭示了一件我们平常几乎不会意识到的事：你之所以感觉自己活在一条连续的时间河流里，不是因为宇宙真的把时间做成了一条河，而是因为你的大脑有能力把刚刚过去的几秒钟像缓冲区一样保存下来。你感觉此刻和上一刻相连，你感觉人生是一条线，你感觉自己从童年一路走到现在，并且还会走向未来。这种连续的我的感觉依赖记忆，尤其依赖短期记忆。拿掉这个缓冲区，一时不会消失。克莱夫仍然清醒，他能说话，能推理，甚至还能弹钢琴。因为音乐演奏依赖的是另一套记忆系统，也就是程序性记忆。病毒没有完全夺走它，但他的意识失去了深度，失去了前后，失去了流动。他不再活在一条河里，他活在一滴水里。这就是克莱夫·沃林的悲剧。他告诉我们，时间流逝的感觉不是宇宙本身的固有性质，它是大脑某些机制的产物，而且是一种会坏掉的机制。如果它会坏掉，那就意味着它原本就是被建造出来的。到这里为止，我们一直在谈神经科学，谈颅骨里发生的事情。大脑会剪辑现实，大脑会预测未来，大脑会透过记忆和期待制造出时间正在流动的感觉。这已经够奇怪了，但你还可以把它归类为大脑真神奇，然后继续生活。可是接下来我们要去一个更不舒服的地方，因为神经科学只解决了一半问题，另一半来自物理学，而物理学给出的答案可能更冷、更硬，也更让人难以接受。物理学不只是说
时间流逝的感觉是大脑建构出来的。物理学甚至可能在说，时间的流逝根本不是现实的一部分。你可能听过爱因斯坦的狭义相对论，就算你不记得细节，也大概知道几句话。时间是相对的，速度越快，时间越不一样。E 等于 mc 平方。但相对论有一个后果，很少被真正讲透，它叫同时性的相对性。我们做一个思想实验，想象你站在火车站台上，一列速度极快的火车从你面前经过，火车正中央有人打开一道闪光，光线向前向后同时传播。如果你坐在火车里，你会说，闪光在车厢正中央，前后距离一样，光速也一样，所以光会同时照到前墙和后墙，很合理。可是站在月台上的你，看到的情况不一样。你会看到，火车的后墙正在迎向光，火车的前墙正在远离光，所以从你的角度看，光会先碰到后墙，再碰到前墙。问题来了，到底谁对？答案是，两个人都对，不是各有各的看法那种对，不是主观感受上的对，而是在物理上、客观上，两种描述都完全正确。在某些情况下，宇宙并没有一个唯一答案告诉你，这两件事到底是不是同时发生。大多数科普讲到这里，往往就停了，然后转去讲黑洞，讲光速，讲时间变慢。但请你停一下，真正可怕的地方在这里。如果两个事件在一个参考系里是同时发生，在另一个参考系里却不是同时发生，那么宇宙中就不存在一个普遍的现在，没有一个横跨整个宇宙的巨大时钟，没有一个统一的当下，把所有星系、所有行星、所有生命同步锁在同一秒钟里。你和我此刻之所以能说我们在同一个现在，只是因为我们彼此相对几乎静止，距离也不大。一旦距离拉开，一旦速度不同，我们的现在就开始分叉。物理学家罗杰·彭罗斯曾提出一个非常著名的思想实验，想象两个人在普通街道的人行道上擦肩而过，一个往前走，一个往反方向走，他们的速度很慢，就是一般人的步行速度，每小时4-5公里。在日常生活里，这两个人几乎没有什么差别，同一条街，同一个天气，同一个城市，同一个时刻。可是相对论告诉我们，他们各自认为此刻正在宇宙中同时发生的那个切面，其实已经微微倾斜了。在近处，这个倾斜小到几乎察觉不到，但距离越远，差别越大。如果你把目光投向仙女座星系，距离地球大约250万光年，事情就变得非常怪异。朝仙女座方向走的人，他的现在切面会在仙女座的时间线上稍微向前倾；背向仙女座方向走的人，他的现在切面会稍微向后倾。而这一前一后，在仙女座那里可能相差大约2天。也就是说，两个人在地球上一条普通街道上，以散步速度擦肩而过。他们对仙女座现在正在发生什么，可能有48小时左右的分歧。这就是所谓的仙女座悖论。我们把它讲得更戏剧化一点，假设仙女座星系里有一个外星文明，他们正在开会，讨论要不要派舰队摧毁地球。对那个朝仙女座方向走的人来说，投票可能已经结束，命令已经下达。
舰队已经起航，地球的命运已经决定。但对另一个被向仙女座走的人来说，那场会议可能还在进行，投票还没开始，命运尚未落定，未来仍然开放。而这两种说法，在相对论里，都可以是对现实的正确描述。如果距离不只是250万光年，而是100亿光年级别，差异就不再是2天，可能是几个世纪、几千年，甚至更夸张。这不是玄学，不是边缘理论，这是狭义相对论的后果之一。而狭义相对论是科学史上经过最严格检验的理论之一。一旦你认真对待这件事，它会把你推向一个非常冷峻的图像。这个图像叫块状宇宙。它的意思是，如果没有普遍的现在，那就没有一种客观方式可以把整个宇宙切成过去、现在和未来。过去、现在、未来可能只是局部的、个人的、依赖观察者的分类，就像地球上的上和下。在东京，向上是一个方向；在布宜诺斯艾利斯，向上是另一个方向。两者都没错，因为向上取决于你站在地球哪里。同样，现在也可能取决于你怎么运动。如果没有客观的现在，那么已经发生的事和将要发生的事之间，也未必有一条宇宙级的分界线。过去没有真正消失，未来也不是真的尚未存在，它们都在那里，就像巴黎在那里。即使你人在纽约，看不见巴黎，不能立刻摸到巴黎，巴黎仍然存在。块状宇宙就是这样的想法。宇宙不是一个3维舞台，然后时间像河水一样在舞台上流过。宇宙是一个4维的时空整体。你的出生，你的死亡，地球的形成，太阳的熄灭，每一个事件都像被固定在这个4维结构里，同样真实，同样存在，同样在那里。1908年，德国数学家赫尔曼·明可夫斯基，也就是爱因斯坦的老师之一，曾说过一段非常著名的话：从此以后，空间本身和时间本身都将消失为虚影，只有两者的某种结合，才能保有独立的现实。那是100多年前的话，而后来的物理学越来越把我们推向这个方向。在块状宇宙里，时间不流动，没有一个现在正在向前滑行。那条我们常说的时间长河，其实不是河，它更像是冰，早就冻住了。曾经发生过的一切，将来会发生的一切，每一个瞬间都静静地嵌在那块冰里，像电影胶片上的一格一格画面，但没有放映机，没有播放，没有流动。而在这块冰的某个角落里，有一种非常特殊的神经元排列，他坚信自己正在活着，坚信这一刻很特殊，坚信过去已经过去，未来正在到来。那组神经元就是你。请注意，接下来才是最奇怪的地方。到目前为止，我们其实一直在谈2个不同的问题。第一个是神经科学问题，你的大脑如何透过记忆、预测和感官加工，建构出时间感。第二个是物理学问题，我们最好的物理理论里，似乎没有流动的时间，没有移动的现在，也没有绝对的过去与未来。通常，这2个问题是分开谈的。神经科学家谈时间感知，物理学家谈块状宇宙。他们发表在不同期刊，参加不同会议，使用不同语言，
可是布奥诺马诺最有力的地方，就是把这两个世界撞在了一起。然后他问，如果大脑制造出的时间流逝感和物理学描述的宇宙结构彼此冲突，那我们到底该相信谁？更麻烦的是，大脑制造的其他幻觉通常都有一个外在对应物，比如颜色。你看到一颗红苹果，你感觉到红，可是红色本身并不在苹果里，苹果只是反射某些波长的电磁辐射，你的视觉皮层把这些波长转译成红色。所以颜色是一种大脑建构，某种意义上它是幻觉，但这种幻觉追踪着一个真实物理量，光的波长。声音也是，空气中没有大提琴温暖低沉的音色，空气中只有压力波。你的听觉皮层把压力波转化成声音经验。气味也是，咖啡香不在分子里，它存在于你的嗅觉系统对那些分子的解读里，但分子是真实的。温度、触感、疼痛也大致如此。你的主观经验是大脑层层建构出来的，但这些建构通常都对应着某些现实中的东西，可测量、可描述、可追踪。只有一样东西非常奇怪，时间的流逝。时间流逝的感觉在物理学里找不到明确对应物。物理方程式里没有一个变数叫现在，没有一条基本定律会特别标记这一刻正在发生。许多物理方程式甚至在时间方向上是对称的，往前算可以，往后算也可以。数学本身并不告诉你哪一刻才是正在被经历的当下，这一点非常值得停下来想一想。颜色对应波长，声音对应压力波，气味对应分子，疼痛对应身体状态。可是时间正在流逝，这种最强烈、最直接、最无法摆脱的感觉，最后指向的可能是没有东西。布奥诺马诺因此说，它像是一种没有外在对应物的幻觉，甚至比感知更接近幻觉。不是随口打比方，而是接近临床意义上的幻觉。大脑产生了一种经验，但外界没有与之对应的刺激。哲学家克雷格·卡伦德曾用另一个比喻说，物理方程式就像一张没有你在这里标记的地图，地图很完整，山川、道路、城市全都画上去了，但它没有告诉你你站在哪里，也没有告诉你哪一刻是现在。很多人听到这里可能会把它归类为一种有趣但遥远的知识，很酷，很抽象，然后就继续吃饭、上班、看手机。我理解，但我希望你不要太快放过这个问题，因为这不只是物理学上的奇闻，也不只是神经科学的小趣味，它可能碰到了有意识生命最深的谜题之一。问题是，为什么大脑要制造这种错觉？演化可以解释很多感知。颜色有用，因为能帮你分辨成熟水果和未成熟水果。声音有用，因为能帮你在远处察觉掠食者。疼痛有用，因为它提醒你身体受伤，要立刻避开危险。大脑建构出的很多主观经验都能找到生存价值，它们虽然不是世界本身，却追踪着世界里有用的东西。可时间流逝感呢？它的生存价值是什么？你可能会说，这还不简单，我们需要感觉时间在流逝，才能计划未来，避免危险，抓住机会。问题是，计划和预测未必需要主观上的时间之河。机器人可以计划，
电脑可以预测，恒温器能根据温度变化做出调节，它们都能处理时间资讯，但它们不一定感觉到现在正在向前流。所以问题变得更尖锐了。为什么我们需要这种感觉？一种可能是，它只是副产品，是大脑处理时间资讯时顺便产生的主观效果。布奥诺马诺提出一个很有意思的想法：人类大脑进化出来，主要是为了在三维空间中生存。我们擅长定位，擅长画地图，擅长追踪物体，擅长判断方向。所以当我们要理解时间时，大脑可能也会不自觉地把时间空间化。我们说过去在后面，未来在前面。我们说童年很遥远，明天很近。我们画时间线，把年份排成一条轴。在不同文化里，时间可能从左到右，也可能从右到左，或者从身后到身前。但共同点是，我们总是把时间想成某种空间，而最激进的想法就在这里。如果我们之所以觉得块状宇宙很自然，不是因为宇宙本身真的像一个四维方块，而是因为我们的大脑只能用空间方式来理解时间的。物理学家看着方程式，看见一个四维时空块，可这会不会某种程度上也受到大脑结构的限制？会不会时间本身其实不是一个维度？会不会宇宙还有另一种关于时间的规律，只是我们这种擅长空间导航的大脑根本无法直接想象？这是布奥诺马诺最激进的地方。坦白说，这个问题很难，没有人能轻易下结论，但它让我们落入一个非常奇怪的处境。大脑告诉我们，时间正在流逝，可物理学找不到这条河。物理学告诉我们，宇宙可能是一个冻结的块，可也许这个块状图像又是人类大脑理解时间时留下的影子，一层幻觉盖着另一层幻觉。我们用一个会欺骗我们的大脑去理解一个也许超出大脑理解能力的宇宙。在结束之前，我还想补上一个细节：某些物质和某些极端状态会深刻改变我们对时间的感知。比如大麻中的活性成分 THC 会扭曲人的时间感，几分钟可能感觉像几个小时，音乐像是被放慢，单个音符变得更清楚更分离，就好像大脑的时间解析度突然提高了。极度恐惧也会产生类似效果，许多人在车祸、坠落、危急时刻都曾描述过一种慢动作经验，时间像被拉长，画面变慢，细节突然变得异常清晰。但真正重要的是，这些扭曲可以双向发生，时间有时变慢，有时变快。大脑就像有一个旋钮，可以被化学物质、压力、恐惧、孤独、环境往不同方向转动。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平常感觉到的时间速度并不是世界的客观速度，不是宇宙刻在外面的节拍，它更像是大脑内部的一个设定值，一种校准，一组神经参数。演化恰好把它调到这个位置，因为这样对生存有用。原则上，你可以体验到时间以2倍速度流逝，也可以体验到时间只以1半速度流逝，甚至可能以一种你现在完全无法想象的方式流逝。而最可怕的是，从你的内部经验来看，你很难知道自己错了，因为你唯一拥有的时钟就是你的大脑，而这个时钟正是制造错觉的东西。这也是洞穴实验真正令人不安的地方。西福尔、勒古恩、弗利尼
他们失去的不是单纯的日期感，他们经历的是另一种时间速度。当大脑与太阳、钟表、社交节奏全部断开，它就像一艘失去导航的船，慢慢飘向另一片时间海域。可身在其中的人，感觉不到自己正在漂移，错觉依旧完整，依旧自然，依旧像真的一样，只是他错了。如果你一路听到这里，跟着我们穿过洞穴，穿过大脑的剪辑室，穿过克莱夫·沃林永无止境的觉醒，穿过相对论里破碎的现在，穿过块状宇宙，最后来到这个没有物理对应物的时间幻觉，那么你大概已经感觉到了，这不只是关于时间的故事，这也是关于我们自己的故事。最后，我想用一个画面收束。有人曾问物理学家布莱恩·格林，时间的流逝究竟是不是真的？他的回答大意是：如果你在工作时间问我，我会说，时间的流逝是一种错觉。可是到了晚上，当我离开黑板，回到日常生活里，看着太阳落下，感受一天过去，我又很难不相信时间真的在流动。这段话之所以动人，是因为它揭示了一种人类共同的困境。白天，方程式告诉我们，没有河流，没有流动，没有宇宙级的现在。可到了夜晚，大脑重新夺回主导权，晚餐变凉，天色变暗，亲人的声音从另一个房间传来，你感觉今天正在结束，明天即将到来，那条河又开始流了，即使最聪明的物理学家也阻止不了它。布奥诺马诺最后留下的问题至今仍然让人不安，我们在物理方程式里看见块状宇宙，会不会也和我们大脑的构造有关？我们擅长空间，擅长地图，擅长把一切摆成一条轴，所以当我们面对时间时，也只能把它想象成一个维度。可时间本身也许根本不是这样，也许它是某种更深、更陌生、更不像空间的东西，一种我们的大脑无法直接看见的东西。如果真是这样，我们就被困在两个东西之间，一边是无法摆脱的主观幻觉，另一边是我们又不能完全信任的数学图像。大脑说，时间在流逝；物理学说，时间没有流逝。而两者都没有真正告诉我们，时间到底是什么。你此刻正在经历这一刻，你能感觉到它。现在，此地，此身，这可能是你所知道的最直接、最私密、最不需要证明的事。它甚至比任何方程式都更真实。可是根据人类至今最伟大的物理学，宇宙里也许没有现在，没有流动，没有核，只有一个冰封的四维结构，里面保存着曾经发生的一切和将来会发生的一切。而在那块冰的某个地方，有一小片短暂发亮的神经活动，一串电讯号，一组原子排列。他在这一刻坚定地相信自己活着，相信这一秒无比重要，相信有什么事情正在发生。也许它是对的，也许它只是大脑最深的一场梦。